喜现身林俊杰北京鸟巢演唱会，终于梦幻联动了。看到这个消息，不少粉丝虎躯一震。这次林俊杰演唱会，周深友情助阵，林俊杰和周深一起合唱了歌曲《大鱼》和《裹着心的光》，两位顶级实力唱将联袂演绎了两个神级舞台。这两首歌在两位实力歌手的演绎下，简直太完美了。周深。唱歌算是轻盈低唱，给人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，和周深合唱算是棋逢对手，将遇良才。不得不说，听到他们的和声真的是世界最美妙的声音，光凭这个就已经值回票价，太羡慕在现场的歌迷了，真的太幸福，也是期待两人后续更多的合作。对于两人本次在演唱会的合作，众多网友在听了两人的演唱后，都觉得这两人简直是天作之合，都起鸡皮疙瘩了。听两人合唱，有种莫名的感动，现场的观众太幸福了。不过很想知道，如果林俊杰知道周深上学时有个外号叫六中林俊杰，会是什么表情？关键是周深在现场还表演了一段 rap， 其实就是演唱之间的 talk 部分，只是周深说话又快又密，林俊杰几次拿起话筒又放下，有点完全插不上的感觉。网友评论说，怎么感觉在 rap， 周深你是想成为 rap star 吗？还有网友说， JJ 心想不是两首歌吗？没人告诉我要在这里加的 rap 啊。还有网友说，有了对比更好笑了，周深的语速真的快，而且不用喘气，简直就是输出了一篇小作文。尤其这首非常非常有力量，他去鼓舞每一个追梦的人，鼓舞每一个可能在他的失落。当然，他呢，这些我的新的光也同时鼓舞着您啊。很开心的是，您的歌也是陪着我一起去追梦，陪着我长大。一直很快，很多采访播出时会被降速，他自己都在节目中也说过，只是这次是真的紧张，所以语速就更快了，真的像是 rap。 难怪网友说自己这个中国人遇到周深的语速也是被干飞的状态。而周深 talk 更是表达对林俊杰的喜爱和崇拜，他说，您的歌陪着我一起去追梦，陪着我长大，我觉得这也是代表着一个信念，希望自己可以成为像 JJ 这样的陪伴大家成长的歌手。我也很想跟 JJ 的歌迷说，我在这里也算是代替着大家一起跟 JJ 合唱。论说话速度，我是佩服周深的，论说话水平，那就更服了。最后再次感谢林俊杰和周深带给我们的这场音乐盛宴，愿每一个热爱音乐的人都能感受到他们的热情与才华，愿每一个听到这首歌的人都能被他所感动，愿每一个阅读这篇文章的人都能被他所温暖。因为这就是音乐的魅力，它能够跨越时间和空间，将我们紧紧相连。相信未来两位歌手会有更多的合作机会，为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音乐作品。